牛肉都泡白了都。宝贝，要不要吃一个鸡翅？老好吃了。冷啊，这么冷，过来。挺好吃。宝贝，这个鸡肉哈，我用不完，我要不要给它撕，全部撕了，宝贝。来一个，不是，我跟你讲，我这个可能多了。我们两个人一共忙活了差不多3个小时，终于把明天路上要带到车里吃的东西全部都准备好了，给大家看一下都做了哪些好吃的。准备了中饭和午饭两餐主食啊，米饭配土豆牛肉，还有西红柿胡萝卜。然后晚饭呢，我是通心粉，鸡肉炒通心粉，放了点那个空心菜，配的颜色好看一点。另外呢，我做了一个零食吧，算是麻辣毛豆，在路上就是解解馋，然后待会儿凉凉，放凉之后就把它打包装包起来冻起来，然后再装点牛肉吧，你那也不够呀。嗯哼，带点汤，不想要带太多汤，太阳下一周在路上的食物都已经准备好，来给大家展示一下。因为冰箱很小，又要和队友分着用，所以我只准备了8份主食。我早餐的话主要吃这个，这是这种叫 fruit nut， 里面有一些坚果，有麦片混合起来的，它是一小条一小条，里面有48条。然后我会喝这种常温的奶，因为冰箱小没法放鲜奶。我还带了牛角包，还有这个水果，李子、苹果、香蕉。另外我带了这个 Monster， 是我自从做了卡车司机以后特别爱喝的一种饮料，比较提神吧。另外我还有整整一提40瓶的矿泉水，然后放在我的车里面，
没有办法在这里面展示。冰箱的制冷效果还不错，已经两天了，车停在这两天了，但这个里面的水还是结冰的状态，上面一层是我队友的，下面一层是我的，现在准备把这些吃的往里怼。只好这样了，然后两边用油要堵一下。哎我操，这还有个空间，都我媳妇给我塞太多了，这些一个星期根本喝不完，还有很多饼干都没吃完，我不爱吃饼干。得硬塞，不硬塞根本塞不下。最后李子搞成。哎呀真爽，冰凉冰凉的，我的吃的已经都收拾好了，就意味着这一周的工作就正式开始了。但我今天队友很意外啊，还没有来，不知道是不是腿又有啥情况，我待会儿打电话问一下。卡车基本上也都收拾好了，我就好，这次就到这里，我们那个下次再见。